爸，你这不是好好的吗？儿子回来了。我这都忙死了，你打这么多电话，你看天气又这么热。嗯，回来就好，回来就好。好什么好啊，我都热死了。有什么吃的吗？有。年幼的我在你背上留下多少欢笑。哎呀，我尽快回去。再回家才发现草场没换个药。多少次爸你怎么不吃啊？这太凉了，我不能吃。摔了一跤。爸，如果你没什么事我那边忙，我就先走了，有没事你再叫我。如今不在你身边，你千万可别摔倒，叫一声爸妈，能有人回答比啥都重要。都说养儿养女为了防老，可你总说自己过得挺好，辛辛苦苦把我养大，我却没在你身边尽孝。你们一定要把自己照顾好，等我成为你们的骄傲。看着你们黑发变白发，我怕你们再等不了。是不是我们都不长大，你们就不会变老？是不是我们在撒撒娇，你们还能